绷得太紧就装不上吧？哦，所以把它松掉啊。现在把它松掉。嗯。开了啊。嗯。这是松嘛？嗯。它就会往这边走。嗯。这2块白是不是？可以啊。接继续。嗯，继续。哦，这个也要拆呀？肯定啊，不拆网带怎么？2个机子叠在一起的，看怎么玩？他会接这个吧？从那边拔掉它就可以了。那2个混头。他们会自己接这个的吧？他不会接，他会用的。穿上去一个补一个补。嗯。而且你要拍下这个压的地方，这个滚筒啊，这里。嗯。这滚筒这个网带。嗯。这个呢是在这个下面穿过来的。这个从哪里？这里从里穿？这个滚筒，它到时候穿的时候，它不知道从哪儿穿吗？啊。这个面要从这个滚筒这个下面，从这一块上来，这样接住的，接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就这样铁丝来就这样穿过去的。嗯。这滚筒不会拆的吧？这不能拆，不会拆。滚筒不拆。嗯。铁丝来装的时候呢，把它拆出来。嗯。就这样，啊，就这样穿过去。每一个都穿着，是吧？对，每一个都穿进去。哦哦。就这样穿到头折过来就可以了。哦哦哦。啊。哦。这个。哦，那应该会的。这个搞不定，它混个鬼了。好，你别停。不停啊。那边走。有马达这个面。嗯。拍一下马达这个面。嗯。然后这个面呢，往下。这个皮带呢，是从这个滚筒上面的。这个是从这个上面穿过来的。这个是上面的。对啊。但是那边是穿过滚筒。下面，那个是从滚筒下面，知道吧？看不见。你从下面往上拍吗？你看不见就算了嘛。来摄像头。拍电机，从这儿拍。电机啊，电机这个面，这个滚筒啊，是从这个皮带的，从滚筒上面。看得见吧？这个皮带啊，从这个滚筒上面穿的。穿过来，然后从这儿上来。从这儿穿过去的。好，可以了。OK 啊。备胎又不懂。看这里就看得见了哦，这皮带。这边是在下面，滚筒下面，那边是滚筒上面。好，可以了。可以是吧？好没？好。
了是吧？用吗？看上面这个就行了啊。对啊。好，你看着的嘛，他就不知道了。好，还不要停，不要停啊！把这个拿掉。好，可以了。开始啊。有很多流量的。管这个好多内存。到时候等下你往电脑一发不就完了？这个不用记正负极了吧？这个到时候呢，我给你穿着线。那我现在关掉。这个袋子呢，它有可能往这边跑，比如说它往这边跑，是吧？它往这边跑的话，那么这个滚筒就往上面伸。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往上面伸，往上面伸，它就往这边走，走到一定的，比如说到了这个地方，它走一段时间之后，然后再看一下，它还往这边跑，再伸，直到它不往这边跑为止。但它不能一直往上升，一直往上面升到往这边。那边的呢？这边也是一样，如果说它往这边跑，就是往这个滚筒往这边伸，往这个方向。啊，这个是往这个方向。对，这个方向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。把滚筒往高处提。可以的。滚筒往这边走。往这边走的话，往这边伸。往这边伸，然后这边滚筒往下面伸。这个方向。一个滚筒往下面压，一个那边滚筒往上面伸。这个呢是调布袋松紧的。这边是松，那么这边就是紧的，布袋用手压一下，有点张力就可以了，不能调得太紧了。调得太紧它不放。要有点张力哦。就这样可以了。可以了。再抬。这节是插进去的。开条捅进去吧。对啊。应该知道了吧？要不再捅进去，再拔出来试一下，给他看一眼。来。后面白，那边白一点。挺重的哦。来。开了。好，弄它出来。来。可以了哦。好，可以了。从这里面开始。从这开始。可以了。这里。好，走，别拍到我脚上。这里，调速的吗？这就可以调，对不对？这样调。行了吗？这样。
就往这边走。嗯。好，停机。好，就这样。 OK。拧回来，0对。嗯。就这样。啊，那里不用拍了，妈。那里也拍，这里我把它打开，再接着拍。打开。我再拍一下灯管。来，这里开什么灯？没开机的。开机，从这里。嗯。先开风机。嗯。啊，这两个是风机吧？这有一个气。哦，风机呀。然后这是电源打开。这是这个发热块的电源。哦。开机，这里是开机。哦，对嘛？这里是电压指示的是吧？嗯。这是380的电压啊，这是电流大小。电流大小哦。好，去拍发热管。灯管啊。亮点，看不到。看到了，这啊？听到没有？啊，那里又关掉了。啊，那等下很热嘛，我们赶紧关掉。还要那么热干什么？再把这个电就可以关了。但是风机就先不要关。哦。风机要散下热，那灯管要凉一下再关。风机现在还没关吗？风机不关。哦。风机要等一下，等它凉一下。行了是吧？那 OK。行了没？